它的糖很多。好，那第三个，我们肠道没有好的食物给它。什么叫好的食物？菌要生长在肠子里面，它们需要一个东西叫做植物性蛋白质。我们的好菌是吃素的，知道吗？很多人不晓得嘞。如果你平常很喜欢吃肉，你会发现你的肠道好菌长不太起来。我们的好菌是吃素的，所以当你吃了我们这个康律宝58种的膳食纤维的时候，你的肠道益菌其实是会增加的，它无形中会帮助你的好菌增加，这个是它非常棒的附加价值。那所以在这个过程中，还有一个，如果你希望用这个膳食纤维来做这个减肥，其实它是一个很好的热量控制，因为它会有饱足感，你喝下去会饱饱的，它不容易让你有饥饿除非我先讲，除非你的肠胃道偏寒性，有的人吃康律宝之后又越吃越饿。我不晓得在座有没有人有这种状况？有，没吃没饿，边吃下去狂饿。对，有哈。如果有发现这种状况的人，我建议你康律宝吃的时候，不要早上空腹吃，你放在餐与餐中间吃，最好大概在10点半、11点的时候。你知道为什么吗？康律宝本身因为它的植物性成分，它其实比较凉性。那一般我们的肠胃道如果接触到比较属于凉性的东西，假如说你的本身肠胃道不是很燥热型的，它会产生一种所谓的假性饥饿感那个是因为比较凉的东西进去，我们的肠胃道容易产生一种些微的胀气情形，那个是假的，你的饿是假的因为它有气体在那边，会触动怎么突然这么饿奇怪吗？刚刚才刚喝一杯甚至有人又吃螺旋藻，还是很饿，然后就跟我说：“老师怎么办？怎么我没吃没事，越吃越饿，这样怎么办？”换方式吃，那个是上班大家就希望早上吃越多吃越多，不是空腹早上起来就吃对呀，不是，让他饿。如果你忍受得住饿，没关系，你就饿。好，不会，我刚刚讲的是会有饥饿感，而且一定非得找东西把它填饱的那种状况。因为有些人饿到他说：“老师，我不吃东西我就受不了，好饿那我就会告诉他说：“你换一个时间吃，你这个饥饿感就不会这么明显。”好，那如果你不会，那你就正常照早上吃，因为你本身肠道没有那个比较虚凉的情形，它是本身就是很正常，温度很 OK， 明白吗？好，所以没有这个问题的人不一定要换时间好，那有这个问题的就可以稍微调整一下，就会改变了。OK， 好，那所以当你吃了之后，你的排便出来的状况是什么？我给大家看的这些图都是吃康律宝排宿便的他们排出来的宿便都有个特性。就是它绝对不太像是一小段一小段的。那因为康律宝的作用方式，它跟我们去做换食饮有一些朋友去参加过2天1夜的换食饮它的作用方法不太一样。康律宝的方式，因为它是每一天都在吃，有些时候我是1天吃1餐，或是1天吃2餐，所以它的纤维进到里面作用，其实是透过我们的肠道正常收缩。它没有会刺激你肠道让你拉肚子没有而且你是可以正常吃3餐，所以它的纤维在里面刮的时候，它是缓慢刮除，慢慢，它会一段一段一段帮你松下来，可是你最后要整段松动需要花一点时间，一般来说大概15天。我排宿便的时候是刚好15天。我是早晚，我正常吃3餐，没有做断食，早晚各1匙。我在第15天的时候，我排出一坨，不是长这样它是一坨，然后我用筷子去拨的时候，才把它拨散开来，发现是一整条的，是这样子的。它不是大便的时候从这里一路搭到这里，不是，然后大很久，是这样大的。宿便在出来的时候很有意思第一个，通常不会绞痛；第二个，你要排宿便的时候都有一个状况，就是其实你有便意，然后你坐上马桶，其实会很快，你会觉得是一大坨跑出来。那因为膳食纤维会让我们的那个肠道的那个等啊熊特别多，
它会就是跟肠道壁有摩擦，所以我们的肠道的那个纤维组织会分泌很多黏液，所以你要排的时候其实是非常滑的，它不会说哇好像便秘啊这样卡在那边，不会哦。但是你一用力的时候，它整个排出来的时候会变成是一坨。我每次告诉人家，你在吃这个时候，你就是每天都要注意看一下你的便便，因为它们常常出来都是挤在一块，可是你仔细看，你会发现很多的皱褶，那个东西都是粘在我们的肠道大肠壁上，那个跟着那个大家吃过猪大肠哈，那一层那个膜在那边。所以它出来的时候都是这样一坨，而且很多皱褶。然后你用夹子或者是筷子拨一拨它，它旁边有一些附着上去的食物会散掉，然后这个皱褶会浮在上面哦。那你去拨它，你就发现你就可以拉出一条。那有的时候是这样短短的一条，有时候可以拉出那么长。我那时候排的宿便就是大概这么长，大概我的腿至少就快要到腰了，这么长的宿便。那个就是我发现我没有不舒服就是去上发现一坨跑出来，然后仔细拨一拉，哇，怎么这么长？所以它排宿便的方式是这种状况，它不是让你绞痛很想拉肚子不是。康律宝的排宿便是这种很缓和，帮助你把那个里面这些卡在里面的东西慢慢排出来的。所以这些状况而且它是可以这样可以拉出来，像这个比较短，但是你就会发现。它排完之后这个肚子会不见。那因为几天下来，这个腰通常都会比较瘦，因为在腰部的淋巴，很多人肥那个腰是因为腰积水，你知道吗？里面其实有很多很多水。那在吃康律宝的时候，因为肠道的蠕动会加速，其实这边有很多的淋巴系统会被带动。那如果你在那个过程，你用康美霜，譬如说做腰部的推拿按摩。你瞬间可以很快速让你的腰一直缩小的，那个速度会很快因为里面在动，外面用康美霜按摩，它就很好做。我们的腰部雕塑可以一起做所以这个康律宝是它在清的过程，我们顺便其实可以做很多事情。可以做身体体态的雕塑，那我们可以清宿便，甚至在这个过程中，我们肠道也会获得一些调整。所以康律宝其实要用的方法，正常其实非常简单你要开始吃，你每一天早晚，甚至有的人用早中晚来吃它，300cc 温开水或冷开水，甚至有的人加牛奶或加果汁、加豆浆都没有关系，那都是可以的。甚至有人会打那什么五谷浆就是自己有一些粉类调进去，也都没有关系它都会有效。但是有一个重点要注意当你在吃康律宝的时候，你要喝足够的水，明白吗？你不能说我今天吃工作忙忘记了喝很少水，我跟你讲，隔天马上便秘。然后那个便秘会出现的是因为你没有水引起的。这样大家可以明白吗？所以很多人吃康律宝，突然说老师我没有吃都没事，怎么一吃完全就不会拉了？它跟这个没有关系水。那有人又问说，老师那到底要喝多少水？我们一般如果照营养学上的计算，1公斤的细胞每一天所需要的水分大概是40cc， 所以假如说我50公斤，我一算起来是2000，可是不一定要喝到这么多。只要你的排便都是正常，不会有便秘，你喝1500或是你喝1000，有的人就可以达到这样的效果。那2000只是一个建议量，就是说至少你在吃的过程当中，你要有这个记忆在，千万不能少喝水。因为这个纤维是很吸水的如果你这样泡一杯，譬如说我用这一杯这样泡，你放住，其实我们虽然说300cc， 可是其实你大概冲到500cc， 你放10分钟，它还是可以给你吸满满的，你知道吗？到最后就变布丁，所以它的吸水其实是蛮厉害的。那你进到肠子里面，尤其是在胃的时候，它会先把你的胃很多的消化液吸掉，你后面没有再加进去，它会越来越硬，所以一定要有足够的水进去，它才有办法走得很顺畅。所以这是第一个最简单正常的吃法。可是有很多人会碰到一些状况。什么叫状况？就是如果他本身肠胃功能比较弱，或者是他本来就有便秘了。它不太好排便的，那怎么办如果本身它是肠胃功能弱，或者是平常就不太喜欢吃菜的，
他在吃康律宝的时候，你要特别告诉他，你刚开始先不要吃1匙，半匙就好了，试试看。好，你吃半匙，好，半匙早晚啊，看看每一天有没有正常排便。如果他都因为半匙很正常，你就说 OK，3天之后可以再加一点，2/3匙，慢慢把那个量加够。因为纤维的量如果不够，其实那个宿便还是会下不来。那很多人有时候一吃刚开始没有注意到，他就1匙1匙这样子，就瞬间便秘的更厉害。那怎么办？要把它解决掉，就是要不就马上先停止不要吃，我们先喝叶绿素，大量的喝叶绿素，因为叶绿素它本身里面的离子性会触动肠道快速的蠕动，它可以把一些我们以前还没有出这个产品的时候，我们排宿便是用叶绿素排的，你知道吗？我们大量喝叶绿素会排宿便，而且很多早期的见证，那个严重便秘的都是喝叶绿素解决的。我们没有这个产品的时候，所以假如你知道他是那种1个礼拜才会上1次2次的，那你可能一开始先不要给他这一罐，你给他叶绿素，你叫他说你先喝浓一点，先喝个2个礼拜看看。如果他的便秘有开始发现比较顺了你后面就可以开始加康律宝给他。这个是一些这个用法，因为有些严重便秘的人是不行的好，来，那如果说是比较有寒冷体质的刚刚我讲有这些一些胃会胀气这些状况的人，他可以选择2餐中间，餐与餐中间来用。那还有一个就是必要的时候，有些时候是他的肠胃蠕动特别不好，或是已经知道他便秘了，那就要请他多做运动，甚至做腹部按摩。这个都会有帮助，甚至多走路对肠道的运动都有帮助这个是必要的，一定要做提醒要不然很多人肠道状况我们不太清楚会有什么情形那有一个诀窍你要你的朋友他们吃康律宝吃得非常愉快，很顺畅，就是你一定要注意，当他吃下去之后，先决条件是一定可以排便。如果你发现你请他这样吃，他不能排便，你要马上减量，或是先暂停，让它排便顺畅，才慢慢把量加进去。可以明白吗？所以排便是优先优先条件。不管这东西怎么好，如果它吃进去不能排，先排便为主所以量初期少一点都没有关系慢慢的清掉它一些卡在里面的宿便因为每一个人的肠道有很大的差别好，那我们第2个要跟大家谈的就是。当我们第1个步骤清除肠道毒素的时候，其实过去很多毒素已经进到血液，对不对？甚至淋巴系统里面了。那我们第2个会跟人家讲说，在这个部分的毒素我们怎么处理？其实我们非常棒的产品就是树脂宝。那树脂宝其实要让大家可以明白这个产品很特别，因为你讲的天花乱坠人家都会存疑。他想说钢筋呢，怎么会用大的5毫？所以这个产品其实诉诸最好的见证是，如果你贴过，你一定要留下你贴下来的东西，你知道吗？要做那个 sample。我不晓得你们在座各位有没有留下你们贴的，每一天做一下记录我开始贴第1天、第2天，甚至我留1个礼拜，有的人会留到1个月，有些人会做整本的。我在北部碰到很多伙伴，他们是做整本的，他们自己的留1份。那他也许介绍他的朋友用，他就拿着整本的给他看，然后他也叫他朋友，你从第1天开始贴，你就要留下来。为什么？因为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复制动作。因为当你这样做的时候，你的朋友看到，你看我这个到第1个礼拜，到第2个礼拜，你看这个水汽减少很多，颜色甚至有变化。那我中间可能到第2个礼拜，我会贴出血块。那甚至他有时候虽然自己没有贴得很恐怖，他会把一些朋友那个贴得很恐怖的，不管是拍照在手机里面都没关系，那个都是很好的工具。因为树脂宝你没有办法用那个怎么样去诉说这个东西效果很好，最简单就是让他亲眼看见你贴完的东西，还有人家贴的状况，那这个东西它的说服力就会很强。那当他看见的时候，你再来解释原来这个东西的原理是什么？为什么它有效它很特别。第1个，它来自日本，对不对？那这个东西是
经过26年的时间研发出来的。那它本身里面最重要的成分是来自于树木，就是这个大树。那研发者呢，我们的厂家叫做什么名字？松下高雄。